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来看一台华硕笔记型电脑的维修。这台电脑现在也能开机，那它现在是什么问题？客户他反映电脑在运行的时候 ，CPU 的风扇有异音。我们现在开机来听，的确它有很明显的异音，但是我这边没有办法很清楚的收音，因为我的麦克风是降噪麦克风所以我这样听就是它那个风扇是会有咔咔咔的那种声音那这个已经严重影响到客户的使用体验了，所以呢，我们今天打算来把它更换一下。我已经有上网查询了这个笔电的风扇，那接着呢，我们就是来订货，等风扇到了之后，我们实际来看一下要怎么做拆装。现在经过了几天，我们订货的这个笔电系统风扇终于到了 ，OK， 包装还是可以的。那来看一下，它就长这样子，这是原厂的哦。这个拿起来很有质感哦，重量也是有一点重量。好，那我们现在把笔电先把它拆开一下，等一下来看一下怎么换上去。笔电后盖现在已经打开了我们可以看得到系统风扇这边灰尘特别多。我稍微转了一下它这个卡卡的不顺了，跟这个灰尘没有关系，它这个本身它就是已经老化，因为这个已经好几年。我们先把电池后面的这个开关先卸下来，接着它这里有一些螺丝，像这个像这个先把它拆起来，然后我们再把这个换上去。因为这一台笔电维修的太快了我们再分享一台案例。这个刚客户拿来的它这个很特别它上面整个这个盖子都破损，然后它这里它整个也是裂开，不知道它是怎么用的。然后你看它这个线也都断掉了。那刚我们接好之后呢，按这个开关都完全没反应。客户的说辞也是说，他突然用一用就今天要用，他怎么按他都没反应了。后来我们本来想说会不会是它短路什么的，结果不是，我们直接用这个螺丝起子，然后直接用触发的，它就已经可以开了。所以它的问题就是单纯它上面的这个开关故障而已，这个都很有可能造成短路。像只要有破裂，我都建议是直接整个电脑机壳更换千万不要说这样还兼着用，因为你一段时间如果它不小心短路，有可能零件烧掉。那基本上它就是只有这样的问题，所以呢，这个最后就是跟客户报价更换一个机壳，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其他零件是没有故障。好，所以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喜欢的请点赞、订阅加小铃铛，谢谢你的收看，再见。昨天买了一台新的按摩椅，哇，按摩还真的是很舒服